桶装水是怎么生产的？它的水质到底安不安全？这里是水厂的取水地，装水的卡车每天开到这里，从泵房里抽取地下50米的天然水，给槽罐接上软管，地下水就会源源不断的涌入，然后被运到水厂，灌进这些蓄水罐里。在生产成饮用水之前，天然水先要进行一次过滤，穿过0.65微米的过滤器，去掉大部分的杂质和悬浮物。当然，水质检测也必不可少，用紫外线给检测仪器灭菌，然后把抽取的水样倒进烧杯里，通过专门的试纸和仪器来确认水质是否达标。通过了检验，这些水离罐装就只剩下了最后一步。这2只罐子里面装满了臭氧，把臭氧注入水里，就可以利用氧原子的氧化作用灭掉水里的细菌和微生物，提高水质的新鲜度，延长它的保存期限。现在开始进入灌装环节，这些蓝色的水桶由 PC 塑料制成，它们可以循环使用。在每一次灌装前，先要通过机器去除上面残留的软帽，接着往里面输入高压空气，检查桶壁是否有破损和泄漏。通过了这些准备，还要对水桶进行一次彻底的清洗和消毒。干净的水桶终于可以沿着轨道去和纯净的饮用水来一次亲密接触了。超过5万升的水将在1小时内完成灌装，灌装机不停地运转，封口机则会在前面焦急地等待，把这顶蓝色的帽子套在水桶的脑袋上。经过了密封的桶装水会被机器人移到货架上，然后被送到用户的家中。安全的水质当然有保障，但用自来水和污染水或者回收塑料做成的杂桶灌装，这种水该给也不能喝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关注制造实录，见多识广，你更酷。